位选手大家好，我呢是来自杨武士太极拳发源地永年广府，我呢是学武士太极拳的。咱武士太极拳的传承呢，第一代是吴玉香，第二代呢是他的外甥叫李一瑜，传到第三代呢叫李训之，是李一瑜的儿子，第四代是魏佩林和姚继祖，第五代呢是翟维川老先生，第六代是他的儿子翟世宗，传到我这里呢已经是第七代了。第七代的传人我叫李阳。今天呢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功法，就是咱们练太极拳也可以说是必练的一个功法，它叫上下矛盾桩。这个功法呢它是由我师爷翟维川老先生，他是结合老前辈们留下来的这个混元桩这个基础上他去改进的。我们以这个五个方面吧，五个方面来介绍这个矛盾桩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它为什么叫矛盾桩呢？就是咱们看都是练太极拳的，咱们都知道太极拳，它就是一阴一阳，它一阴一阳的一个辩证道理。但是咱们这个桩功呢，就是处处在展现太极拳的阴阳。你好，比如说前进、后退、左右、上下、开合、内外，是吧？虚实，这都属于是个阴阳，所以呢，我们叫上下矛盾桩。第二个呢，我就给大家简单的示范一下，咱们矛盾桩它的肢体外形的一个动作非常简单。首先我们自然站好，松沉，开步的时候啊，就根据你的身高略与肩宽就行了，自然放松，五指自然下垂就行了。然后身体向下松沉的时候呢，我们两手慢慢抬起，从中心线慢慢抬起，抬到与肩略高的时候，然后撑开，往外撑开，撑开就是咱们的所站桩的那个混元桩，撑开站好。回去的时候呢，你看原路线合手按到哪儿？按到咱们的两侧两胯的前面。按的时候手心要加上意念，松，目视前方，按的时候咱们要45度的斜下，下颌微收，咱后脑往上拧进，后脑往上拧进，看松的时候呢完全放松，就是刚能把肢体支撑起来就行了，完全放松，撑开，按下去，后脑拧进，按到这儿注意呢这个劲是不丢的，按到这儿是不丢的，咱们侧面再看一下，你看起，按，特别简单这个桩功，但是呢里面包含了咱们太极拳的很多身法。你比如说气沉丹田，往下的时候气通过咱们往下走，溜臀让它，你看侧面来看，你看溜臀让它这个气呢直接到咱们脚底，你脚底有根的时候，你才上面这些动作你才能用上力，看松下去，上体呢要含胸拔背，松肩坠肘，松肩坠肘要溜臀气沉丹田，目视前方，按，手上加上意念，劲不丢，等到我们往上起的时候完全丢掉，起来，按下去，咱们正面再看一下，起，按，起，按，第二个呢我想说一下，就是咱们这个桩功在我们练太极拳它中起到了一些作用。你比如说我们在练太极拳起势的时候，你看它这个也是矛盾桩，你看只要是身体往下手往上，
练太极拳，练内家拳，就是。